装饰，请问肺部健康会影响减重吗？不要紧张，身为一位中医师，随身携带一台空气清净机，让患者呼吸顺畅，这是合理的哦。肺部的健康会不会影响减重呢？这是当然的啊。临床上常常发现，肥胖的患者肺部都是不通的哦，把脉常常可以发现里面是有痰或水气的哦，因为他的肺部塞住了，他吸收到的氧气自然减少，代谢也自然减少，就不容易达到帮助减重的目的。如果可以把他的肺部清理干净，让他的氧气增加，他的代谢自然会增加，就可以达到帮助减重的目的哦。如果你有呼吸困难或胸闷，欢迎来德生中医。